来看云林县哦，今年6月要举办国校啊甲幼儿园教师的争取，要聘109个国校啊的老师，10个幼儿园的老师哦，计共是有119个欠业，是最近10年来哦上侪一届。教育处是表示讲，因为这几档哦退休的老师是真侪，佮有老师甲学生的比例限制，真侪老师哦拢调去都市教册咯，所以望讲教课了后哦，互各师资会当较稳定。伫云林顶兰国小做代理老师的郭慧心，去年参加云林国小教师精选考试，差1点仔就上榜。这边希望6月真会当顺利考调正式老师。我基本上我还是会报，那就是当然名额越多，就代表越有机会可以上岸。那我们当然是能够有机会就尽量试试看啊。云林县府教育处表示讲，虽然全国教师这个问题严重，各县市学校拢有减班、教师超额这个问题，不过各级的学校监控管教师的总数几若档，因为这几档有侪国小老师申请退休，希望会当把这个额保护到。这个国小代课比例的这个部分还是偏高哦。另外再加上今年度，那我们这个正式教师的退休也有增加的现象哦。那所以我们经过盘点之后，为了要稳定师资哦，降低代课的这个比例，机会确实有比较多，所以还是要分配。因为第3年考第3次、第4次，所以自己还是要分配一下，就是准备的时间。教育处表示讲，经过清点，这边云林县的真试，国小老师考109个，幼儿园考10个，拢总119个老师，已经是10档内名额上届这一档。目前已经有超过800人报名，希望经过精选稳定师资，避免影响学生的受教权。记者云林报道。